其实我们健康查体的肺结节呢，绝大多数呢都是良性的。那么目前的文献统计的呢，在健康查体发现的肺结节当中呢，其中只有1.32%的这样的比例呢是需要临床进行干预的，也就是说它达到了可疑恶性的这样的程度。而绝大多数的肺结节呢，它都是良性的。那么什么样的肺结节会演变成肺癌呢？主要是根据肺结节的一些影像学特征比如说这个结节的大小在1公分以上而且呢，随着时间的延长呢，这个结节在逐渐的增大。另外呢，如果一发现这个肺结节的实性成分呢就大于25%不是一个单纯的纯膜玻璃结节，那么这种实性成分的增多呢，也提示这个肺结节恶性的可能性在逐渐的增大。所以查体发现了肺结节之后呢，大家完全不需要恐慌一定要进行一个规范的抗炎治疗。那么抗炎治疗之后复查，如果呢这个结节没有消失，这个时候呢就要进行动态的观察这个结节的变化它是不是在逐渐的增大，还是它是不是实性成分在逐渐的增多只有发生了这2种变化的时候呢，我们临床才会采取干预这样的结节呢才是有可能发展为肺癌的。